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我们看到昨天晚间美股的下跌趋势已经得到了减弱啊，下跌幅度只有0.1%左右。那么今天我们看到道指盘前已经出现了一定的反弹。那么根据我们 K 线西游战法这个位置上呢，我们已经观察到了一组完整的日线级别的下跌西游，分别由标志性的下跌阴线啊，也叫悟空阴线、八戒阴线组、沙僧阴线和唐僧阴线构成。那么走到唐僧阴线的这个位置上，就完成了一轮完整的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嘛。然后这个位置正是我们关键性的一个点位，是169均线。我们看到169均线位于32865.08点，所以呢，这个位置上是存在一定支撑的。同时呢，根据我们 K 线修战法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有这个日线级别下跌修完成之后，它或可能完成一轮小时线级别到4小时级别反弹的一个过程。伴随消息面的一些利空已经出尽啊，所以呢，美股在这个位置上可能会出现一定的反弹。但反弹不构成反转，反弹之后呢，我们在周线级别上可以看到目前在周线级别上已经出现了两组标志性的阴线，分别是周线级别的悟空阴线和八戒阴线组。那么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如果继续下行的话，美股可能会完成一轮从22年8月到22年9月份的这种周线级别的下跌西游，这种概率是存在的。那么伴随着6月份美国如果继续加息的话因为前天晚间美国有这个议息会议就是对这个议息的结果还存在非常大的不确定性就是在25个基点加息过后，6月份有可能继续加息，也有可能这个加息得到暂停。不确定性来了之后，如果这个不确定性继续发酵的话，有可能构成一定的利空，最终呢导致道琼斯工业指数走出一轮周线级别的恐怖的下跌。那在美股在周五收盘之后，也就是今天晚间这个收开盘之后下周一美国股市要迎来一天的休市，因此呢，我们有一个美股停盘的一个3天的一个震荡期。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我们看到4小时级别上这个位置，4小时级别上形成收敛三角形之后这个震荡区间在接近焦点的这个位置上，我们认为接近焦点的这个位置是容易发生变盘的。那么目前看来，变盘的方向已经出现向下的一个趋势。这种情况下呢，我们看到日线级别上在日线级别上，比特币完成了同步美股的一轮下跌。同步美股的这轮下跌呢，刚好是一个日线级别的下跌西游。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完成之后，做了一个4小时级别的反弹。反弹完成之后，随着这个反弹出现了震荡行情。这个震荡行情呢，对反弹过程当中的缺口和下跌过程的缺口进行的回补动作。回补动作完成之后跌破了一个震荡过程当中的底边线位置。这样呢，我们在日线级别上看到了完整的日线级别下跌西游之后的4小时级别反弹震荡完成之后呢，行情要重新回到它既有的趋势当中来。在更大的一个时间周期，周线级别上，我们就观察到了悟空阴线。悟空阴线呢是一个4月17日的标志性的阴线。有了这个悟空阴线之后，行情有可能发生周线级别的下跌。因此呢，对于当前的行情，我认为在周线的这个大的时间周期上，比特币的趋势仍然是以下跌为主。但是行情走到5月中旬之后，我认为底部位置的出现的时间点就会在5月中旬到7月中旬这样的一个时间节点因此呢，加速下跌是好事儿。如果出现加速下跌呢，那么行情最终见底的一个过程将要完全发酵出来。底部位置呢，我初步判断呢是在22000点附近，因为22000点呢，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位。这条关键位呢，源自于2020年7月份波谷连线连过来之后构成了一个支撑。这条支撑线呢就在$22,000附近，同时呢也是22年7到22年10月份和23年1到3月份筹码的一个密集区因此呢，这一轮对于比特币的周线级别下跌西游，我们一直给出的目标点位是接近22000点。那么回到以太坊的行情当中来，我们一直说以太坊目前呢是相对于比特币强势的。强势的原因呢是在以太坊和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上出现了一定的反弹。我们来到以太坊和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
在这个交易对上，我们观察到0.066啊，这个位置是一个支撑位。这条支撑位呢，源自于21年5月份波峰连线连贯之后，通过交点之后啊，在这个位置上形成了一个支撑。这条支撑线呢，始终在从2021年5月份至今一个关键性的作用啊，一到这个位置附近就发生一定的支撑。因此呢，我们看到以太坊的跌幅和跌速啊是落后于比特币的。我们回到以太坊对 USDT 的价格上来，可以看到啊，目前它的下跌趋势是较比特币啊是缓慢的。同时呢，在日线级别上，我们看到啊，日线级别走出悟空阴线啊，标志性的下跌阴线之后，走8件阴线组合杀升阴线。目前对于以太坊来说，它正处在一个杀升阴线的势力范围。但是缓跌不代表它的趋势是上涨行情。目前对于以太坊来说，日线级别上正在等待走出来的是一个唐僧阴线。那么唐僧阴线呢，可能会触及日线级别144均线和169均线附近，最终呢完成一轮日线级别的下跌洗油。在$1600附近这个位置是存在支撑的，是这条支撑线呢是由169均线和前面行情当中构成了一个筹码密集区组成的一个$1600的一个支撑位，但这个位置也是日线级别下跌洗油的一个目标位。对于周线级别呢要更低一些，周线级别我们看到啊，周线级别同步了比特币，同步了美股走出4月17日的悟空阴线之后，再往下呢是有一个预期的。如果周线级别下跌洗油能够最终完成$1500，是周线级别下跌洗油的一个目标位。因此呢，对于这轮行情来说，我认为4年一个牛熊正走在牛熊更替的一个关键时间周期当中啊，这个周期是一个范围性的打击，不是一个点。因此呢，在行情不断探底的过程当中，对于现货和多单要耐心等待机会。同时呢，在等待机会的过程当中，一定要建立观察仓啊，这样呢，你和行情建立联系之后啊，最终呢才能获得我们一直提到的趋势上的利润。那么我们一直说的 IN 钩啊，它是一个强势币种。目前呢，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我就画出来了，一直提到的是$6.1附近啊，是一个建仓的时间点。为什么在这个位置上开始建仓呢？原因是波谷的底边线处在这个位置，同时呢，行情正在不断的接近近焦点这个区域上，近焦点区域是容易发生变盘的位置，在变盘之前呢，你应该有一个仓位。那么如果发生下跌的话，在下方的这个位置上要补充一个仓位啊。对于 IN 钩来说，右侧交易目前是一个啊，原因是在周线级别上，我们看到周线级别正走在一个8件阳线的势力范围，前方有悟空阳线，目前走在8件阳线的势力范围，经过调整之后呢，是有机会继续上涨，走出沙僧阳线啊，周线级别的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的。因此呢，在日线级别上形成收敛三角形之后，接近焦点这个变盘的区域上要做一个仓位。那与之相反的是 UNI 的行情呢，我们认为它已经步入了一个黄金坑，它是左侧交易啊，因为这个位置上它完全没有启动的信号，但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也观察到了一个收敛三角形，接近焦点的这个位置上它已经发生了跌落，跌落之后呢，这个区域上就是一个黄金坑的区域，在黄金坑的区域上，我们要做一个范围性的打击，面儿的打击，这种建仓的方式呢，远高于单点介入。一个点介入之后，你往往会判断行情有可能会出现你幻想当中的另一个点，然后你在这个点出货。但是呢，在建立第一个仓位。这个可以是第一个仓位，也可以是观察仓啊。在建立这个仓位之后，如果下跌的话，你建立第二个仓位；然后如果再反弹一点的话，你建立第三个仓位，或者下跌之后你建立第三个仓位，这都无所谓。最终呢，你会在一个面儿上啊，做一个区域上的建仓过程，在这个区域建仓过程完毕之后，你的建仓成本会在一条水平线上，那这条水平线呢，就是你获利的一个基准线，在这条水平线上方，你将会得到一定的获利啊。因此呢，对于这种行情来说啊，小白的想法是一个零维的思维。对于五浪战法来说，它每一浪呢都有2个点构成，它是一个线性的思维。但是对于我们来说啊，对于我们的建仓方式来说，目前呢，我们画出波峰连线、波谷连线这样2条线，就构成了一个2维的平面，在2条线下方进行建仓，分布式建仓，这种思维方式完全是一个平面的思维。一个2维的思维必然会碾压0维的散户思维、波浪理论的1维思维
啊，因此呢更容易在行情当中获利。那么我们刚才只是举两个例子，一个是左侧交易的 UNI，一个是右侧交易的 IN 勾啊。对于其他币种啊，比如说今天有个币种涨势还不错啊，像这个 HIGH 啊。之前呢，它出现过一轮涨幅，那么现在这个位置上啊，目前跌破了一个价格区间，这个价格位置呢是在$2附近的一个1690均线。那么这样的震荡过程当中，我们同样可以画出一个收敛三角形。这个收敛三角形呢，也完全是基于目前的波峰连线和波谷连线构成的。那么我们就看到了跌破这个收敛三角形底边线的这个区域之后呢，行情就进入到了一个黄金坑的位置。这种结构呢，同目前的 UNI 是非常类似的啊，所以呢，在结构下方去建仓，往往是非常安全的。同时呢，我们前几节课当中也提到了 UNI 3.0之后啊，Uniswap 3.0之后啊，它有非常多的优点啊，特别适合于添加流动性，特别适合于一个新的交易所叫 DeFi 交易所。因此呢，对于 UNI 的未来是有20倍以上的预期，所以呢，通过我们这种方式啊，要耐心一点，把这个仓位填满之后啊，最终你非常容易获得本轮行情牛市启动以后的20倍的利润。那么今天也观察到了非常多的币种啊，从市场当中涌现出来，特别是在以太坊的这个 Uniswap 上看到了非常多的新的币种啊，几乎每隔10分钟可能就会有一个新的币种上线啊，新的交易对在这个我们关注了一个这个推特账号叫 ETH New Paris。啊，这个账号我们可以看到实时的动态的新的币种在市场当中不断涌现啊。我们看到这个持仓者只有5人，持仓者只有2人，这都是一个新的交易对在市场当中出现。我们看到21分钟之前、22分钟之前、24分钟之前，我们看到几乎每隔3到5分钟就有一个币种在市场当中出现啊。这些币种的大概率都是龟零币、土狗币。关注的人不多的币种，但是呢，市场当中往往在这些币种当中啊是存在机会的啊，这样呢就需要我们就对市场当中新出现的币种进行很好的筛选啊，看它的这个合约的安全性、持仓的人数啊、交易的活跃度啊、它的一个网站，还有它 Telegram 群社区的一些各种信息，然后呢，我们就针对这些东西呢，正在尝试做一个实时推送的一个可以在钉钉或者那个微信上进行推送的一个软件啊，做好之后呢，就会对大家关注的这些甄选土狗币的这些问题啊进行实时的追踪，同时呢，有非常多的工具可以帮助我们参考这个链上的一些内容啊，包括我们之前提到的这个链上监控的这一些软件啊，包括DEX 追踪器啊，DEX 追踪器也是一个非常好的，可以实时观察到这个以太池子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新矿池当中包括以太池啊，这个 BNB 池各种池子各种公链的上都有非常多的信息啊。快速的涌现出来，针对这些信息呢，一定要有所筛选，才能在这个市场当中，博取一些一级市场当中的利润啊。当然了，这些东西啊，我们正在去做啊，技术员2组技术员正在去弄这些东西啊，希望到最后能帮助到一些人在这个Uniswap 3.0之后获得一些他们通过学习，通过看我的课能够应该得到的一些利润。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感谢大家，再见。